光融化一切动荡和曲折。旅途上曾携手一路寻找，起伏飘摇，何处才停歇？在你我梦里的家园。手中握的幸福多少都值得守护，远去的梦和迎面的世界，不管多漆黑都要穿越。我们在黑夜里跌撞，曙光中远航，用泪用欢歌笑语将希望点燃，愿与你在乘风破浪，追逐明天的理想，也努力让眼前每一个小小的瞬间都灿烂。让开！我要打死你！不要！哎呀！对不起，大米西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老婆，要不要送你去医院对啊，没事。你这猪啊！我打死你！你啊！走！杀你这头猪！手断了，手断了！你给我听着，有谁不知道我张家心狠手辣，黑白两道都要给我面子。如果你再敢对他们动粗，我就把你干了！是啊，我知道。你再开手啊！不要！不要！我耳目众多，你敢口是心非，下次断的肯定是你10根手指。妈妈还不回来，我肚子好饿啊！为什么家里一点吃的东西都没有？妈妈去浇水后，有了钱就会买东西回来。芳芳，你肚子饿，喝白开水吧。喝白开水哪里会饱？每天都要饿肚子。如果我有很多钱就好了，可以买很多很多好吃的东西，可以买大包，可以买小包，可以买叉烧包。有包子吃了，那是妈妈留给爸爸吃了，别吃。可是我真的很饿。我的包子呢？好大胆，敢吃老子的包子，谁吃的？谁？你说。是大哥叫我吃的，他还叫我分给芳芳一半。你造反了你啊！我今天不打你，我不叫万三！出来，看吃我的包子，让头大了你！下到有心的可以炸吃我包子啊！帅啊！生了你们这帮猴子啊，我求一辈子！子聪，明明是你自己先吃的，为什么要害大哥？我明天要上台参加讲故事比赛，如果我的同学们看到我被打成斑马，他们一定会笑我的。可是没关系，我没事。大哥，我外面的钱都被爸爸拿走了，不能帮你交学费。学费我自己交了。你哪来的钱？你可以顺顺便去赚钱，我也可以。子聪，你应该去读书。我是大哥，我会想办法的。我要跟先生说，今天不上台参加讲故事比赛了。为什么？你看，你以前穿过的旧鞋子开天窗了。我不想同学们看到我穿破鞋子上台，
很丢脸的。那我的鞋子借你穿吧。好啊。那你呢？我就抽你那双旧的。你的脚长大了，穿不进去。不如你骗先生说你的脚痛，不能穿鞋子。好啊，我去换拖鞋，你在这里等我。哇，姐姐你好漂亮啊！谢谢漂亮的姐姐。先生，你的锁匙。先生，3杯汽水钱吧。先生，先生。走开！走！小朋友，不要再在这里看客人吃东西，快走开！走啊！不好意思，走。麻烦你帮我打包一片蛋糕给他。好的，先生。先生，谢谢你。你来啦！我的女文青啊，终于发现我的存在了。别开玩笑啦，事情都办妥啦。办妥了，律师事务所的事已经安排好了。再过2个礼拜，我们一家人就可以到苏门答腊探亲了。为什么是4张？不是说好不要带他去的吗？我想过了，把宽儿一个人留下来，我还是有点不放心。我会托家儿照顾他的。我们要去好几天呢。宽儿不小了，他迟早要独立。我们这一次去是探望大伯母，你不觉得我们更应该把宽儿带去见见他老人家吗？他去的话，那我不去了。事情都过了10年了，你不觉得应该解开这个心结吗？孩子是无辜的，我们不能再冷落他了。就算再过20年、30年，我也会永远记在心里。切身之痛，你叫我怎么可能忘得了？尤其一见到他，就让我想起那个令我憎恨的人。他的存在，让我时时刻刻提醒自己所受到的伤害。当初我们帮宽儿取名字的时候，就是为了取宽恕之意。也许学会原谅一个人真的不容易。对不起，我始终没有办法帮助你。可以帮助你的人，只有你自己。你说的倒容易，因为受伤害的人不是你。太太，
你帮帮我们吧！你们做什么啊？熊哥是无辜的，他没有杀人，你不要告他。熊哥只是帮我们讨完会钱，吃了个会头饼倒了会，是他自己该死啊！你放过他吧，跟马达说他没有杀人，帮帮他吧。我发誓，他绝对不会杀人的，要不然我生儿子没有屁眼。对啊，求求你！我绝对不会帮那些丧尽天良的坏人。每个人都应该为他们所做的事负责。太太，太太，太太！他叫你不要来了，求他是没用的。没有用，也要做啊！杀人是死罪啊！我不能让熊哥白白的为我送死啊！宽恕，说来容易，做起来为什么这般艰难？我一次又一次想对宽儿好，可是为什么一开口，却总是恶言相向？够了！去婆婆和外公外婆面前撕货。妈妈，爸爸说，他如果不在身边，我一定要保护妈妈。我是一个失败的人，竟然让一次不幸击倒，无法自拔，还搞到母子关系恶劣，一再的伤害宽儿。对不起，妈妈。你想看就自己看不够。瑞儿，我们走。你还跟？不准跟！我到底应该怎么做，才能走出心灵的黑暗？宽儿，这几天怎么了？怎么老是做同样的梦？是不是发生什么事？你跟爸说。爸爸，要是妈妈怪错了人，我该怎么做？你来干什么？我希望你可以告诉我案情的真相。放你妈的屁！是你把我抓进来的，你还假惺惺，老子没空陪你玩。你想不想活着离开这里？如果你真的是无辜的，我愿意当你的辩护律师。我凭什么要相信你？那我问你，政府委派给你的律师他怎么说？那个王八蛋一来就要我认罪，说什么可以帮我减轻罪行，我根本没有杀人啊，我干嘛要认罪啊？你们这些律师都是同一个鼻孔出气的，我干嘛要相信你？我相信你才怪！信不信由你。但是现在唯一可以帮你的人就是我，还有我儿子。现在是因为我儿子看到的，跟我太太说的有出入，我不想冤枉好人。但是戴小熊，我提醒你，当我离开这里的时候，我绝对不会回头。
哎，那要不要付律师费？天下没有白吃的午餐。我没有钱呐。你在山巴是务农的对吗？家里有没有种榴莲？不止榴莲，红毛丹、香蕉、芒果、巴吉菇。那你就用榴莲当做律师费。惠头饼他倒了淫会，跑了很多人的钱，很多会长都在找他。后来终于给我打听到他的消息。你是怎么知道惠头饼的藏身之处的？我也找他找了很久，但是一直都找不到。后来我放话出去，结果有一天有一个男人打电话到村长的家去，说有惠头饼的下落。这个人是谁？我也不知道，也不记得了。大概是什么朋友的朋友吧，知道我在找人，好心通知。那之后呢？后来我就去找惠头饼，跟他要回那些汇钱啊。他后来发生什么事，我就真的不知道了。小熊，可不可以掀开你的衣服，让我看看你的肚子？凶手可能是另一个会角。你知不知道总共有几个会角？有没有他们的联络地址？这个营会我没有参加，不过听说有好几组，每一组呢有10几个人，他们每个月收到的汇钱有差不多1000多块吧。看来我要去找阿牛问一问。你刚才为什么要看我的肚子啊？因为凶手的肚子上有一块刀疤。凶手会不会是他？谁？是眼明啊。不过他上个月已经遇了车祸，去见阎罗王了。他之前割过盲肠。你说凶手的肚子上有刀疤，我就立刻想到他。还有没有其他人可以帮你的？哎呀，打从我进来，我就天天都在想，还有什么人可以帮得到我？那想到我头脑都快爆炸了，都没想到。你认真再想一想，任何跟你、惠头饼甚至阿牛有关的人，跟阿牛有关的不就是他老婆吗？还有一个人。刘秀珍女士，请问你跟惠头饼在一起多久了？2年。很多人认为我会嫁给炳哥，是看上他的钱。你说，炳哥要是有钱的话，哪里需要跑人家的汇钱呢？要不是有债务的问题，他就不会吞掉人家的汇钱，惹来杀身之祸了。戴小熊说他没有杀人，我怀疑惠头饼的凶手是其他人。不是有证人亲眼看到他杀死炳哥吗？我相信我的当事人，当然我也相信你是希望找出真正的凶手，不想冤枉好人的，对吗？你怎么在这里啊？我代表当事人来问一些东西，你呢？我是来做生意的，有人要买跑车啊。你该不会是认识惠头饼的妻子刘秀珍吧？是啊，她就是我的大客户啊。怎么了？丈夫的头七未过，竟然买跑车。车不是买给自己的，好像是送给一个男人，因为车子的款式和颜色全都听对方的。惠头饼有其他的亲人，你有见过这个男人吗？那个男人跟惠头饼的老婆年纪差不多，说是他弟弟。凭我游走江湖多年啊，一看就知道他们关系不简单。可是看他样子斯文，打扮也很朴素。人不可貌相，看样子这个惠头饼留了不少钱给这个年轻寡妇。那你不怕收到来历不明的钱吗？我管他钱从哪里来啊，有生意做就做，这是我的商业守则。
在跟惠头饼老婆谈话的时候，看得出她对她老公的死很伤心，而且她也很合作，要我替她老公找出真凶，还自动把会缴的名单给我。难道是在我面前演戏？这个女人也许是用障眼法，她把名单交给你是要误导你，让你以为凶手是会缴之一。你的意思是，嘉儿，宽儿在凶手身上看到一条刀疤，你有看见什么吗？你以为我是明慧啊？整天叫人把衣服掀起来给他看。来了，最近忙孩子的事，连你搬了新办公室都没空上来看看，所以现在趁宋瑞儿去学画画，特地来邀请我们的洪大律师去嘉儿的餐馆吃午餐。我中午已经约了客户吃午饭了。真不巧，那我只好自己去了。以后你先打电话过来嘛，我可以安排的。是的。宽儿昨天就把成绩册带回家了，我带到公司来帮他复印，我想帮他申请奖学金。宽儿考得比往年更好，要不要看一下？好也不过是考第一，没什么好看的。学校的先生也给了他很好的评语。还是那句话，怎样做人才重要。不然这样吧，你帮我把成绩册带回家。你看，这里那么乱，如果弄丢了，那就糟糕了。说来说去，你不过是想我看他的成绩册。喂，我是。好。好。我明白了，谢谢你。原来跟惠头品的妻子刘秀珍有来往的男人，是个保险经纪，他叫曾启泰。1年前，刘秀珍还通过他帮惠头饼买了一份巨额保险。这么巧，1年后，惠头饼就被谋杀。我觉得这种命案没有表面上看来那么简单。我想彻底追查。政府不是委派律师在帮他吗？再说是我亲眼看到他们起争执，也看到他把钱拿走，分明就是杀人抢劫。可是宽儿看到的不一样。一个小孩子的话，值得相信吗？如果这些话是瑞儿说的，你会相信吗？你知道我当律师始终抱着一个原则，就是不让无辜的人被冤枉。好了好了，我最欣慰的就是嫁给一个正直凛然的丈夫。你们看看这份合约，跑车的颜色和型号都是你们选定的，最快下个月可以运进来。如果没问题的话，就签个名吧。哎，对不起，郑先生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帮你，来，我帮你。没关系，没关系，不好意思啊，不好意思，自己来。对不起啊，没事。
签好了。好，谢谢你啊。等跑车运到新加坡，马上送过去给你。不用了，车子运到后，你直接联络我弟弟。你弟弟啊？好，没问题。姐，我们走吧。好，再见了，不送了。姐，他们是姐弟。凭我游走江湖多年，绝对瞒不了我这双火眼金睛的，一看就知道他们绝对不是姐弟这么简单。你和当勇想象力未免太丰富了，也许他们真的是姐弟关系。现在最重要的是，要确定那个弟弟的身上有没有宽而看见的刀疤。好久都没来，姑娘想死你啦！翠姐，我要找这里最红牌的小姐阿凤。你先到房间等一下，阿凤去买东西，很快就回来啦。好的，好的。凤姐，我等下几点来载你啊？11点啊，不是跟你讲多次了吗？阿凤。你叫我啊？你就是凤姐啊？你是谁？我有一点事想请你帮忙。小姐，多少钱啊？哎，你走开呀！凤姐，怎么样了？没有，他身上光溜溜的，什么都没有。真的没有？你有没有看清楚啊？收得了你的钱，当然看得很清楚。别说是肚子，全身上下我都看了，一点疤痕都没有。是谁？为什么一直跟踪我？我没有。为什么要查我？放开我！你放手！只有死人才不会泄露秘密。那种地方龙蛇混杂，不是嫖客就是打手，你不觉得你这么做过于冒险吗？本来没事的，谁知道会被那个妓女出卖？人家是老相好，
当然是帮他，怎么可能帮你？好了，平安就好。妈妈，喝茶。乖。幸好你把宽儿的成绩册遗留在我的餐馆里。我为了出来找你，才会看见你随着那个曾启泰离去的。这次多亏姐深入虎穴，我才能抓到真正的凶手。我知道那个曾启泰很狡猾，所以才利用姐让他显出原形。那如果你姐出什么状况，你担当得起吗？我当然是有十足的把握才会这么做的。好了，算了，事情也算是有个了结。而且这一次，宽儿还间接救了妈妈。宽儿，你的成绩那么好，又救了妈妈。喂，你这个做妈妈的，总该有点表示吧？你要尽快把假期作业赶完，要不然从苏门答腊回来就没有时间做作业了。你让他跟我们一起去。哥哥，你可以跟我们一起出国了。来吧，皮蛋狗人。今天才卖这么少，回去会被爸爸打的。你吃吧，我也就不用提得这么重了。每天都要吃剩下的炸香蕉还有高丽包，吃到我快要吐了。那你可能还吃得下。那你想吃什么？我现在最想吃的是一片好吃的奶油蛋糕。别做梦啦，你哪有钱买奶油蛋糕？走，我们去碰碰运气。去哪里？那天我只是帮人开个门，就有又软又松的巧克力蛋糕吃了。哥，你快带我去！欢迎光临，两位请。哇，子聪，你什么时候发现这么高贵的地方？好香啊！是这里了。哇，蛋糕好美，我要吃。小朋友，走开，不要站在这里。我们都没有进去你的地方，骂我们做什么？叫你们走就走，走，走。卖人！子聪，我们今天发达了，不用再卖炸香蕉了。我看，钱包是我捡到的，我从来没看过这么多钱。这些钱不能动，一定要还给事主。为什么？这个人我认识，他就是请我吃蛋糕的人。有了这些钱，我们可以进去买好吃的蛋糕吃了。你懂什么？这个人这么有钱，心地又好，我们把钱包还给他，他会记住我们。以后我们需要帮忙，他就可以帮到我们了。这么多钱，我才不要还给他。叔叔，你在找这个吗？谢谢你，里面有很多重要的证件，要是弄丢就麻烦了。不用谢，你上次请我吃蛋糕，我都还没谢谢你呢。钱包是我捡到的，要他记得你做什么嘛？不如这样，我买东西请你们吃，怎么样？好啊，我想吃里头卖的巧克力蛋糕。不可以的，芳芳，妈妈说过，我们做好事不能求回报。小妹妹，我请你吃蛋糕，那你呢？你想要什么？叔叔，我只想要一本儿童乐园。哎，志聪爸爸。再见哦。再见。哎，阿三，哇，大三卡！
pun ada saudara kaya. Itu Mozali Motoka. Ah, tadi nampak punya anak turun. Oh ya. 还好吃哎！我还没吃，别吃光了。爸，有好吃的蛋糕，快来吃！是啊是啊，小偷们饭，谁送你们回来的？还送那么多东西？是一个叔叔送给我们的。这是叔叔送我的书包，他为什么送你们这么多东西啊？我刚才捡到他的钱包。钱包？哎，里面有没有钱啊？对方送这么多礼物过来，里面的钱肯定多。对对对，很多很多，而且都是很大张的钞票。那钱包呢？3个还给人家了。你再大不了我非打你不可，把钱给别人，我把你打得臭边边的。算了。不是，施先生说要拾金不昧的。灭你的死人头！叫你先生给我钱。不是的，先生。别说了，你比你先生还笨呢！你早就不让你读书好了。哎呦，不要打啦！我还给他是有原因的，你看，他是个大律师。洪当勇，难道是他？你认识啊？你记得河水山大火吗？他是我们的救命恩人呐！抱下来！这个水要怎么背在你身上的？万山，起火了！起火了！起火了！那我孩子呢？在前面，你快去找他们！记住！我记得当时他叫洪天，他被抓了，关进牢里。我还记得报纸登了他的照片和他的真名，洪当勇。对，洪当勇。看你日忙夜忙的，保险公司委托你这起诈骗案，真的有那么棘手吗？保险公司现在怀疑刘秀珍涉嫌诈骗保险金，没想到一宗谋杀案牵扯出这么多内幕。我到过刘秀珍和曾启泰以前生活的村子，村民说他们是青梅竹马。刘秀珍还曾经为了供曾启泰出国留学，到舞厅当舞女。她有个艺名叫孟娜。那她现在是洗尽铅华，一点都看不出曾经当过舞女。我想她对这个男人一定是用情至深，才会心甘情愿下海的吧。那他们后来为什么没有在一起？我听说曾启泰还在国外读书的时候，刘秀珍就在舞厅里认识了惠头饼，成了他的妻子。既然他能为曾启泰做出这么大的牺牲，为什么不等他学成归来呢？我也不明白。别想了，饭煮好了，出去吃吧。大律师，大律师，哎，大律师，哎呀，你看榴莲啊，送给你的，我等它等了2天2夜，它才掉下来啊。我开玩笑的，你当真？这么多榴莲我可吃不完啊！哎，没关系，这榴莲不值钱的，我是专程来送给你的，谢谢你还我清白。要不是你的话，我还在里面蹲着呢。对不起，我不应该还没弄清楚真相就指证你。哎呀，律师娘没有关系的，像我这种人啊，在里头蹲多几天都无所谓的。大律师，我真的是要谢谢你，你对我的好，我一辈子都不会忘记。你要有什么事情需要我帮忙的，你就尽管吩咐，我一定会拼了命都给你做。哈，你等一下，我接个电话啊。喂 ，S， please。放这里就好了，谢谢你。好好，好 ，keep it informed，thank you。谁打来的？保险公司打来的，他们有惠头饼投保的资料，明天会送过来。啊，惠头饼买保险，太阳从西边升起来了，不可能。惠头饼这种人啊，又迷信又怕死，买保险是大忌。
保险是刘秀珍帮他买的。这个女人记性不良，是想要诅咒他早点死。哎，我记得最清楚的，灰头饼说啊，买房子可以，但是买保险他这一辈子都不可能。他这个人最爱吹牛了，他说他老婆在乡下买了块地啊，很快就要盖大房子了。喂，是红利房地产公司吗？本席宣判，刘秀珍诈骗保险公司罪名成立。洪大律师，预告如何透露转凤骗她的老公签下巨额的保险？灰头饼花了2万元想要盖房子，却被刘秀珍暗地拿去买保险。刘秀珍还串通保险经纪谋害亲夫。林太太，谢谢你的到来，多吃啊。当勇，哎，王先生，恭喜！保险经验，你的名声大噪，恭喜你了。哪里？谢谢你，谢谢你。是啊，你真厉害，这起案件真的是引起轰动。还有很多需要跟大家学习的，谢谢你啊。恭喜啊，恭喜啊，洪大律师，祝你的生意呢蒸蒸日上，生意兴隆啊！谢谢你跟明慧送的花。不会。嘉儿，谢谢。明慧呢？你怎么一个人来？明慧出门前感觉不舒服，所以不能亲自来道贺。你可要好好照顾她。知道了。 Mr. John. Hey, Mr. Robertson. It's really you. Mr. Robertson. Mr. Hong. 你们2个是认识的。Mr. Robertson 是马球俱乐部的主席，也是我的大客户啊。Mr. Robertson. Yes. I have submitted the list of the cars you wanted to the manufacturer. Well done. I knew I could count on you, just like I count on Mr. Hong. Thank you, Mr. Robertson. Thank you for the compliment. This is my wife. Mrs. Hong. Nice to meet you, Mr. Robertson. 大律师、律师娘，恭喜你们啊！哎，我这2只大母鸡啊，送给你们的，小小心意，收下啊！谢谢，客气啦。恭喜你们，恭喜你们！我们可以煮人巴一样。啊？什么人巴阿样啊？是一道娘惹菜，我姐最拿手的。哦。有机会煮给大家吃。哇，好啊，好啊，好。不用了。哎，嗨，万山。哎，老朋友了。来，恭喜恭喜！你们怎么会来的？哎，我们这家跟你很有缘啦。哎，上次大火要不是你救了我们一家人啊，我们都变烧猪了哦。过来，过来。啊，感谢洪大律师救了你们的命，跪下。哎，不用啦，不用，要的，跪下，跪下。啊，是洪大律师救了你们的命，也就是说他是你们的再生父母，叫爸爸妈妈。哎，要对，叫啊哑巴啦。爸爸妈妈，爸爸妈妈。记忆凝住了所有美好和不舍，让时光融化一切动荡和曲折。旅途上曾携手一路寻找，起伏飘摇，何处才停歇？
家园。手中握的幸福多少都值得守护，远去的梦和迎面的世界，不管多漆黑，都要穿越。